俗话说一寸光阴一寸金，寸金难买寸光阴，而他们却在网上拍卖时间。时间拍卖网嘛，顾名思义就是拍卖时间喽。什么人会在这里拍卖自己的时间？买时间的会是怎样的人？我们觉得每个人的时间都可以拍卖。时间拍卖网的两位创始人又有着哪些精彩的创业故事？敬请收看《走遍中国，时间有价了》。将百姓身边事，看中国新变化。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走遍中国》，我是吴鹏。现在我是在北京的中关村创业大街。之前呢，通过我们栏目的官方微信、微博，得到一位热心观众所提供的消息，说呢，有一个时间拍卖网，能够让每一个人去拍卖自己的时间，也能够去买你所感兴趣的人的时间。我们都听说过呢，一寸光阴一寸金，寸金难买寸光阴。拍卖时间我还是第一次听说。那么在去调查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下大家对拍卖时间是怎么看的。哎，你好，问你几个问题啊。您听说过那个时间拍卖网站吗？没有。你觉得时间能拍卖吗？可以吧。你觉得如果去拍卖时间呢，你会拍卖你的时间吗？不会。为什么？时间太宝贵了。你觉得时间可以拍卖吗？时间这虚拟东西怎么拍卖？没法拍卖。你觉得时间能拍卖吗？时间能拍卖吗？你个人的时间？对。那不等于雇人吗？我雇你两个小时干活。这可以啊。拍卖时间这靠谱吗？之前没听说过时间还能拍卖。看做什么，可能拍卖的时间更多于，使用自己的技能吧。那你有没有想到？去拍卖你自己的时间呢？我们是没时间。你现在是没时间？这工作是一天工作15-16个小时。你觉得你的兴趣点在哪儿呢？就是我看是什么人可以买到什么人的时间吧，对吧？这肯定是一点。然后另外看，就买了时间之后能干什么嘛？对吧？看来大家对拍卖时间这个概念还是很感兴趣的。但是呢，时间怎么拍卖？什么样的人会去拍卖自己的时间呢？这里面的问题还是不少的。那么根据线索呢，我们了解到目前时间拍卖网的两位创始人，他们的办公地点就在中关村创业大街的车库咖啡。我们找他们去了解一下相关的情况。如今在中国，互联网创业如火如荼。自2014年6月以来，中关村创业大街共入驻创业服务机构40余家，孵化创业团队近2000家，这里成为了创业者的天堂。车库咖啡是中关村创业大街最早一批创业孵化器之一。在这里，我找到了时间拍卖网的创始人张迪奇和洛凡。是张首先需要了解的便是时间拍卖网究竟是一个怎样的网站。你们把大家这个整体时间然后再时间拍卖网，这是怎样的一个网站呢？时间拍卖网嘛，顾名思义就是拍卖时间喽。我们觉得每个人的时间都可以拍卖，用这个时间来承载每个人不同的知识、经验或者技能。譬如你是一位司机，那么你就可以来这里拍卖你的技能。譬如你是一位老师，你就可以在这里拍卖你的知识。如果你想拍卖自己的时间，在登录时间拍卖网之后，点击创建约会，用微博账号登录，填写起拍价格和相关信息之后，便可以拍卖自己的时间。浏览时间拍卖网，我发现这些拍卖时间的人形形色色，以往的成交价格从几十元到上万元不等。那么这些买卖时间的人交易之后的感受如何？他们又有哪些收获呢？买时间的目前有多少人呢？买时间的目前有4000多位。4000多位，这4000多位有没有一些让你印象比较深刻的一些成功的案例呢？有。就是我们曾经拍卖过一个在美股上市公司的高管。
然后他在美国那边做咨询的话，15分钟就是$1000，但是在我们这里，他一开始定的就是说1000块钱可以出售一个小时的时间。嗯，有一个做游戏的创业者呢，约了他的时间，但是，反正后面的故事蛮曲折的，但是收获很特别。啊，这样说的话，我觉得，很想去拜访一下这位，能联系到他吗？可以，我可以帮你联系一下。好的，好的。通过张迪奇的联系，我找到了当时买时间的段丽君，同时也邀请到了卖时间的许怡然。段丽君是游戏行业的创业者，而许怡然则是中国游戏界的知名人士。二人向我分享了他们当时的有趣经历。当时为什么会想到拍这个许总的时间呢？因为我通过网上的一些了解，就是觉得他在游戏这个领域，绝对是非常资深的一个专家。然后那个，我觉得去了以后可能会给我，提出一些建议吧。今天段丽君的游戏公司已经做得有声有色，不过在一年前，当他拍下许怡然的时间，拿着自己的项目去征求意见时，结果却令他大失所望。当时第一次见的时候，说实话印象不是特别好，是吗？就因为你知道我见过的创业团队特别多了，反正我说你这个基本上没什么戏吧，就是反正是说，我说你照这么做下去呢，其实呢对你自己呢是浪费时间，然后对你下面这些下属呢也浪费他们的时间啊，然后呢对你的投资人呢是浪费投资人的钱。我当时的感受就是一个晴天霹雳。一个成功人士向创业者提出了这样的看法，段丽君的心情可想而知。不过他却记住了许怡然的另外一句话，如果你要能够有一个好的方案，可以再来找我。见面3个月之后，段丽君拿着一个全新的方案再次找到了许怡然。这一次感到意外的人换成了许怡然。对，老外做的。哎，这个其实对我来讲就是完全另眼相看。绝大多数我以前见的团队谈完一次之后就没影了。嗯，要不我就回去不干了吧，要不我就是说反正放弃了吧，要不我就是说这个老许胡说八道，他我不管，我继续干。就是说按照我这个意思呢，天天都努力去做，完了还回来还继续找我的，这本来就不多哈。第二个呢，他真的是按我的要求找来了那么一个还不错挺靠谱的策划。这次见面之后，许怡然二话没说，立即代表公司向段丽君的这个新项目投资了上100万元。今天二人已经成为朋友，对于当年买卖时间的经历也都有着不错的印象。两位因为是通过时间拍卖网是卖时间的，因为是买时间的，有了这段经历之后，两位有什么感受呢？我首先第一个我有点意外，因为我原以为我认识的这个创业者已经不少了啊，就是在我的眼界之外能够蹦出来的这种，就是我真没想到，说句实话。所以我后来发现这种网站还是有价值，因为的确是太多创业者，然后就是需要这种服务啊。首先我其实应该非常感谢这个时间拍卖网，因为时间拍卖网让我认识了许总。第二个，我也觉得时间拍卖网应该，让更多的人知道，去帮助更多的人，产生更好的链接。段丽君与许怡然的这段经历可以说是时间拍卖网的一次成功案例。众多有意思、有价值的案例，也激励着张迪奇和洛凡不断地改进、提升着网站的各项功能。毕业于中国传媒大学的张迪奇和洛凡，创业之前一直从事着媒体工作。那么，他们为何想到辞去工作，创办这样一个网站呢？最初这个想法呢，是来源于一次同学聚会。当时怎么会谈到拍卖时间这回事呢？我们当时就在想，怎么样才能去衡量一个人的社会价值呢？我们觉得，其实社会价值应该是这个社会给予一个人的一种评估。
对，这是我们网站通过拍卖的方式去体现一个人的社会价值，是时间拍卖网创办的目的。对于买时间的人，张迪奇也想出了一种私人定制的服务方式。通过浏览时间拍卖网，我发现每一个人都可以在时间拍卖网上去拍卖您的时间。当然，您必须去充分展示您的特长，这样的话才能够吸引别人去购买您的时间。那么另外呢，通过仔细的观察，我发现呢，时间拍卖网还有一个功能，那便是购买时间的人可以去约见您想见的人，这相当于私人定制，由时间拍卖网去安排见面。这个我觉得有点难度。中国的名人大咖无数，岂是我们想见就能见得了的呢？张迪奇告诉我，在时间拍卖网的约见名单中，网友们提出了约见各种名人的需求。这项功能虽然吸引了更多的用户，但却也给张迪奇带来不小的困难。首先，他并不想把网站办成一个单纯是粉丝见偶像的平台。其次，约见名人对他们来说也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儿。约见名人听起来我觉得不是一个简单的事儿，难吗？很难，特别是像我们现在是一个早期的小网站嘛，所以与别人去对接的时候，就是与这些知名的人去对接的时候，会遇到很多问题。别人也会想说你们是不是骗子呀，怎么样的。对于张迪奇和洛凡来说，面临的困难还不止如此。网站创办三年来，虽然他们曾经拿到过一笔不到100万元的天使投资，办公地点也是车库咖啡免费提供的，但是团队的人工工资和日常开销还是让公司的财务状况捉襟见肘。张迪奇曾经算过一笔账，这两年他和洛凡平均每月只能够拿到2000多元，仅够维持生活。除了资金方面的问题，当然还有来自家人无声的压力。那做这件事情父母同意吗？他们是什么态度呢？其实父母不同意，因为我以前就是创业之前也算是有不错的工作嘛，然后我刚离职创业的时候，我妈还跟我大吵了一架，说我给家里丢人。可能一年会爆发一次跟我争吵的时候。为什么？什么话题？就到年终总结的时候，她会告诉我你这一年都做了什么，然后你未来会做什么，为什么不是我期望的那个样子。可怜天下父母心，张迪奇和洛凡自然非常理解父母的心情，他们所做的就是加倍努力。除了不断的与投资人见面之外，约见名人也是增加网站服务性、提升人气的方法。这段时间通过不断联系，张迪奇终于又找到了一位愿意同他们见面的文艺界名人，相声表演艺术家赵宝乐，希望通过他满足一些希望学习曲艺的朋友的需求。好，马上要去约见宝乐老师，不知道会有什么样的结果。鉴于是你们与宝乐老师的这种约谈，我就不便于参与其中，在这等你们的好消息。好的，好，谢谢你的祝福。好，祝你们成功。有回去，好家伙，哎，你好，你好，你好，好，你好，你好，你好，非常感谢你。好，不客气，不客气。好，非常感谢您的时间。我们俩是时间拍卖的创始人。对，我们现在做了一个网站，就是让每个人都可以在这个平台上去拍卖自己的时间。然后与约下他的人线下面对面有一个深度的交流。然后我们也想邀请您来我们这里拍卖一下时间。跟大家交流是个好事哈。常言说，与君一席话，胜读十年书。对。你看我是山东人哈。我们山东啊，其实这个有一部小说，这个作者是蒲松龄，叫《聊斋》。这《聊斋》实际上就是聊出来的啊。我们山东的淄博那儿有一口井，那一口井呢，那个水特别好。当时蒲松龄呢就在那个井边上坐着，在个村口上，打上水来以后，所有过路的人呢请他喝水，请过路的人喝水，不要钱，但是你得给我讲一个故事。
每个人讲一个故事呢，这故事多了，他把它记录下来，就写了一本这个天下闻名的著作，叫《聊斋志异》。所以说呢，看来交流对人确实是非常重要。好，好。对于时间拍卖，赵宝乐表现出了浓厚的兴趣，不过对于细节方面也有一些疑问。收费吗？目前是竞拍，因为每个人时间我们竞拍哈。对，看来这个你们对这个金钱的价值看得还挺重啊。也不是，人一生只有70万小时。嗯，你想，我们每天都在有很多时间流过，对，真正属于自己的时间能有多少？哎，所以我觉得这个过程不一定说一定用钱来购买，而它是一种价值的肯定。其实这也对哈。常言说，一寸光阴一寸金。对，你跟别人谈话，对于你主动提出的要求，对于别人来说要拿出时间来跟你谈话，那么谈话的这个过程要把一生当中好多的经验跟你分享，其实本身就是一种财富的交流。嗯，而且它更像一种契约的方式啊，会让双方都是很珍惜这次机会，更加严肃对待。好，那我期待着你们给我约上我希望找他谈话，他也希望找我谈话的人。好的，怎么样？这次与赵宝乐的谈话让张迪奇和洛凡十分开心，因为现在网站的文化名人还很少，如果能够成功的把赵宝乐的时间放在网站拍卖，就会让网站的客户又增加了一项选择。不过我更感兴趣的是另外一个问题，张迪奇洛凡创办时间拍卖网的初衷是让每一个普通人通过拍卖时间来体现个人的价值，但是呢，我们都知道成功人士拍卖时间呢，那是希望人们与他们沟通之后可以获取成功的经验。那么我比较好奇的是，对于大多数的普通人来说，他们为何去拍卖时间？那么又有谁会去买他们的时间呢？根据张迪奇的统计，在时间拍卖网上卖时间的人绝大多数都是各行各业的普通人。那么这些卖时间的人卖点何在？买时间的人买下他们的时间以后又会有怎样的评价？我十分想现场感受一次约会的过程。最近有没有在这儿卖时间的？也挺多的，但是离得比较近的，时间比较近的，就像这位啊，这位，哎，这位还是挺绅士的，看着哈，形象也特别好。他是一位调酒师。哦，没看出来。嗯，因为我们他还是一个很不错的调酒师，然后自己也有自己的酒吧，他在酒方面有很多的经验。他的目前的价格是多少？2000块钱一个小时。2000算是高还是低呢？对于普通人来说可能会是有点偏高，但是他这单里面有一个很特殊，你去他那里可以品尝很多酒，这些酒价格就很不菲。是是，他这时间卖出去没有？已经卖出去了。哎，那我们能不能去见一下买时间的人和卖时间的人呢？可以啊，我可以帮你们联系一下。太好太好了。按照调酒师孙权提供的地点，我们找到了他所在的酒吧。利用下午不营业的时间，孙权把今天的约会定在了这里。之前好像说是也了解过一些相关的。我第一次听说这个时间拍卖网的时候，我觉得这可以吗？时间能拍卖？这是真的吗？这是真的吗？那果然是真的啊。那你把你的时间放到这个时间拍卖网上之后，你的目的是什么？你有什么期待呢？起初是我特别想要让大家更加的了解这个行业，往往大家有很多这种误区，以为酒吧就是那种很奇怪、很闹、很乱的。那如果能通过这个平台呢，有一些朋友愿意买我的时间，跟我聊聊天、交流一下，然后我会让他们知道，可能你来到酒吧了以后，会有一些很多不同的一些发现和体验。前不久，孙权通过朋友介绍了解到了时间拍卖网，觉得网站上形形色色拍卖时间的人十分有趣。干了8年调酒师的孙权也把自己的时间放在网站，一方面希望尝试一下这个新鲜的交流方式，另一方面也想把自己多年的经验分享给对酒吧文化感兴趣的人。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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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我陈刚啊，你好，你好，你是买他时间的那位，对对对，来来来来，认识一下，谢谢谢谢谢谢。当时是在投资行业工作的田庚，前不久刚刚发现了时间拍卖网，觉得十分有趣，当即拍下了孙权的时间，想尝试一下这个新鲜事物。有很多
说。那你是做投资的？对对对。但是我看你今天买的这个时间是我们一位调酒师。对对对。为什么会买他的时间呢？其实投资圈的人大家都认识了嘛，恰恰是一些非投资圈的人，然后有一些别的地方让人觉得眼前一亮的一些东西，反正会吸引我吧。希望拓宽这个圈子。对对对，希望拓宽这个圈子，也希望多学一些自己没有接触过的东西嘛。简单了解之后，孙权与田庚便开始了这次关于酒的主题交流。一个专业调酒师与一个不懂酒的门外汉，他们之间会有怎样的话题呢？平常在家肯定喝红酒对吧？喝红酒的时候，你是不是拿着晃呀晃呀，闻香味？对，喝烈酒千万不要晃，特别业余。就是我们倒这个酒的时候，我们不会把它一下倒满，倒一点，然后它那个香味会聚在这边。我们闻的时候，就可以很轻松地闻到这个味道。对你如果使劲在那儿晃晃晃晃的时候，因为这是烈酒，它不是葡萄酒，那葡萄酒需要跟很多空气，那结合以后它会有那香味散发出来，对吧？那烈酒你晃的时候，它很容易在空气中有很多酒精挥发出来，那很多酒的那种酒精的味道会聚在这一块儿，当你闻的时候会非常刺激。从威士忌的喝法到全世界不同种类威士忌的特点、文化与品鉴，一个多小时的时间在轻松愉快的氛围里很快就过去了。那么二人这次约会的感受如何呢？对对对对对。怎么样感觉？我觉得挺有趣的，我很少我单独跟一个人讲的这么细，因为我平常出去上课的时候下面一堆人，上百个人，也是第一次感觉，第一次，第一次哈。对，你今后还会继续拍卖？如果有人约我的时间的话可以请约我。田庚呢？怎么样感觉这一个小时，2000买了一个小时的时间，你觉得值吗？我觉得还蛮值的。其实就像孙权说的，你很难有一个单独的机会去接触一个这种国内一流的一个品酒师吧。然后也是你学到的东西，吸取到的信息，它的价值都是更高的。自2013年以来，时间拍卖网已经做成了8000多次时间拍卖，其中的主题包罗万象。虽然网站已经小有名气，不过依然没有达到张迪奇和洛凡心目中的理想状态。奢苦咖啡在这里正在举办一次头脑风暴，今天的主讲人是张迪奇。这里的头脑风暴实际上就是一群创业同行对对方的创业项目提出各种质疑。当第一眼看见这个网站的时候，其实我不太明白它是干什么的，因为他虽然知道是人与人之间的一种线下的一种交流，但是并不能很清晰的能找到我需要的人。你就必须就是说，我觉得要找相对来说比较有名的人。这价格确实是太高了，因为我是一个高中生嘛，我买一个东西的话，我可能花一个小时，我可能花800块钱，1000块钱，我觉得已经是我的最高的呈现了。但是我觉得，如果有没有可能性，比如说我拿一个学生证的话，能给我就像去故宫的话，给我一个半折的优惠呢？大家对时间拍卖提出了各种质疑，在我听起来，许多问题也都是我的心中所想。面对种种质疑，张迪奇有何感想？现场这个气氛很热烈，今天这个砖头拍得够不够猛烈？其实相比第一次来说，我觉得温柔了很多。温柔了很多。对，因为今天正好是就是车库头脑风暴第100期，第一期也是我们，第一期的时候就真的是。简直是一集装箱的砖派过来。那你们预期的目标是什么呢？我们希望的下一个阶段可以更好的去解决，一个是搜索，还有匹配人，另外一个就是说，把这个人所覆盖的范围更扩大，让更多的人可以在这上去衡量自己的价值。3年的时间，张迪奇和洛凡走在互联网创业的道路上，有人为他们的梦想喝彩，也有人对他们的项目嗤之以鼻。而在他们看来，这些只是追梦路上的风景。尽管时间拍卖网站得到了许多人的关注和认可，但是就像大多数的互联网创业项目一样，能否最终取得成功还是一个未知数。不过呢，这却给了我们一个很好的认识个人价值的一个方法。天生我材必有用这句话在这儿也得到了良好的印证。我们祝愿张迪奇、洛凡的梦想能够通过时间拍卖网得以实现，也希望能够有更多的富有想象力的创业项目能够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的丰富多彩。
好了，感谢您收看本期《走遍中国》，也希望您通过我们栏目的官方微信、微博与我们取得联系，为我们提供宝贵的节目线索。好了，感谢收看本期节目，再会。